嘿，大家伙早喽！10月17号星期四，今天6点10分有观众约见。一会儿6点10分跑去喷水池见一面，然后我就得回家。今天第4个训练日，但是其实，我都没怎么训练。开头先跟大家预告一下，就很有可能周日的比赛我要带引号的放弃了，就是我应该会去，但是完全不跑成绩了。就只要这2天不出现严重的问题，我肯定会去。但是成绩这个事情，我就完全不想了。大家抱歉让大家伙失望了，因为其实更多的是跟自己抱歉吧，跟自己也有些失望。这一会儿咱们再细说。今天咱们回评论，好吗？天刚亮起来。小伙伴们看，我戴上了一顶不一样的帽子。这位先生还没请教您贵姓？姓乔，乔先生啊，对，乔翔，不常见的姓。从加拿大远道而来，是来旅行的，对吧？对。您的跑团叫什么？抱歉，您可能说了，我没记住。我们叫那个 Dragon Warriors。Dragon 什么？就是龙的战士啊，龙的战士。对。战士就是魔兽世界里的那个战士啊 ，W 开头那词儿，但是我念不太好。OK。但是为什么我举着相机呢？因为这个帽子的后边和轻功那个是一样的，它是那种扣，我这个别不上去。感谢这位小伙伴，感谢叫龙的战士的跑团，加拿大本地的跑团嘛？对，都是华人跑团。OK， 华人跑团。行，那咱们一会儿聊啊。跟那位小伙分开了，那位小伙30岁开始跑步，2022年，然后首马当年4分10几，然后第2场比赛是去年，直接就2小时53，厉害。那下一场的目标就是250了，然后也 BQ 了，他 BQ 了只有10几秒，因为有那个排名的时间。咱们抓紧开始回评论。先说我这感冒，就昨天晚上突然有点反复，昨天晚上开始比较严重的咳嗽，就控制不住那种，半夜咳醒了2回。但是今天早上起来呢，好很多，所以你看我今天出来跑，现在都已经快9公里了，也觉得挺好。但是昨天晚上咳嗽的时候其实很沮丧，就是有小伙伴跟我说病了要休息什么的，但是其实您说那个道理我懂，只是说我是这样考虑问题，因为这周日我有一场比赛，虽然说按之前的计划这场比赛不是很目标的赛事，但是跑步这个东西就是你要维持一个有氧状态，所以这几天对我来说，我的训练量已经和休息没有太大差别了。就在这个训练量下，我也会有赛前焦虑。昨天我就觉得说，已经6天了，没有很认真的跑步，感觉身体状态会有些下降，因为我总说练得多了，感官就敏锐了，对自己身体的感觉就更敏锐。所以没办法，就在这件事上，我做了一个不能说错误的示范，只是说我只能尝试去卡着一个边界，就像我老说跑步的那种受伤和不受伤之间行与不行那种边界，只不过卡的还不好，就是尽可能的既要又要，当然不是要最好的，就是我得差不多，但是现在看起来可能会让我失望，所以就我对待让我失望的事儿有这么个办法，就是我就不去忘它了，然后就行了。所以其实像按我以前的性格，我就不去东京了。但是现在我觉得，去一次挺好，因为性格这个东西，我始终坚信，
性格这个东西随着人生阅历的增长会越来越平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考虑改变一些行事风格，所以我决定还是会去，哪怕就当玩一趟，然后给大家拍一拍没有那么激烈的半程马拉松。而且今天跑起来也还好，跑起来没有咳嗽。这就是关于生病和比赛。然后第一位小伙伴说，比赛过程中遇到抽筋怎么办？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您，如果比赛中您抽筋了，那这一场就不要考虑成绩了，因为其实你就这么想，你蹲下来系一个鞋带就得耽误，我觉得至少得2分钟，2分钟很多时候成绩就没有了。抽筋也一样，如果您是小腿轻微抽筋，其实很多时候跑多了，像我现在这样，当然我小腿不抽筋了，但是其实我还抽筋的，就是还最后一场抽筋的比赛的时候，我已经能应对了，就是基本能坚持，因为这种一般都发生在最后了。我坚持2-3公里没有问题，就是你跑的时候刻意的抻一抻。但是如果是大腿抽筋儿，一般会经历大腿后侧的抽筋儿，像我的波士顿，那个真的是一步都挪不动。有人说抽筋儿呢，走也要走到终点，就如果抽筋儿那状态不缓解，你走都走不了，一步都走不了。当时在波士顿那天，那阵儿大雨下起来，抽筋儿以后绝望的要死，我觉得一步都迈不了了，站在那儿抻了2分钟、3分钟，撑开了才又能跑。但是大腿抽筋跟小腿抽筋不一样，大腿抽筋我的经验虽然就那一次，撑开以后你只要不去玩命上强度，它就不会再抽了。小腿我觉得不是。大河原先生去印度还跑步吗？跑啊！昨天早晨19公里。当然，因为他在那儿出差，有当地的同事什么的，陪伴和帮忙，那就会好一些，不用自己去认路什么的。然后，一位小伙伴说，大学生已经练到第5天了，这个周期，然后前几天还有强度课，但是第5天想测一个20公里，问我的建议。我觉得啊，不是20公里，抱歉，5公里。因为他说的是5公里想破20，测一个，我觉得可以，5公里没多长。而且您跑田径场受伤的风险就本身会小一些。然后问我看没看高驰的公众号群发新品的那个预告，看了呀，很期待。但是最近双11打折了，好像看各种运动手表优惠都不少。还有运动服装。但是那个惊叹3.0好像还是缺货，可能产能遇到了一些困扰。一个小伙特逗，说跟着跑团跑长距离，前15公里跟错组了，跑平均配速3分50多，然后之后后15公里跟了对的组，跑了平均配速4分30，问这样算不算跑了一个4分15的30公里？我觉得不算，我还是那么想。如果您反过来，先慢后快可能算，但是这都无所谓。就是跑步训练没有这么精确的事儿，真的没有这么精确的事儿。您能这么跑30公里就已经很了不起了，这样想。跑到10公里，我们停表走2步，再跟大家聊。10公里了，结束运动。我刚才碰见观众聊天和告别都没停表，一共10公里，平均配速5分34，可能实际跑动的配速5分30以内吧，5分20以内，55分钟。然后有氧效果维持，最快1公里4分39，平均心率134。今天的跑步体感还行，真的还行。然后下一个
就跑鞋的事儿。对我那个出问题那个特步 110X 6.0 Pro 售后了，昨天拿到了新鞋，再花了那叫什么转运费，我们溜达一圈吧，拿到新鞋。今天穿的就是它，没有异响了。怎么说呢？就是售后的过程其实并不是很顺利，大家也看我发朋友圈发动态，因为你真的直接找淘宝的客服的时候，其实大家都找过，都明白的。我只是想说，就是感慨啊，我觉得鞋和服装其实是个利润率挺高的行业，厂商应该更好的把售后能做好。就是我当时跟他们说的原则就我的原则是，我觉得能买110X 6.0 Pro 的人，不是买时装的人。你要说，比方我淘宝30-50买一件时装，然后回来穿，可能我说号不对，或者我可能就穿1-2次有用，然后我找个借口退了或者怎么着，那客服可能是那个严格一些。但是买这种鞋的人不会没事儿跟你找那个别扭的，都希望买到一双好的，然后我穿着它去跑步去参赛。我就跟他们讲了这么一个道理，对方也表示认可。而这一点就像我之前有时候直播会说那时候在北京说外卖快递它提前点送达、闯红灯、超速这种，其实都是竞争，就是带引号的竞争出来的，就是怎么就这意思吧。客服和售后也一样，就像在日本买 iPhone， 就苹果有一个 Apple Care， 这个用苹果的小伙伴都知道，在全世界可能只有少数国家，日本算一个，它的 Apple Care 是保丢的，就是你丢了也可以也可以换个新的，很便宜的价钱。我只说事实，我不说观点，因为有时候说观点又不合适，大家都懂。所以今天就穿了，今天穿了它，因为不是说一定说谁好谁不好，只是说那我花钱买一双鞋，然后这鞋是我当时买之前想的，我后半年比赛的鞋，那我肯定是希望它能，谁都希望它能好，是不是？将心比心。但是这几双鞋怎么选择？我觉得必卖的惊叹 3.0 和这双 6.0 Pro， 我觉得就是不相上下的，甚至我觉得对我来说，可能惊叹那双鞋更弹一些，这是事实。然后这双鞋更硬一些，那是弹更好还是硬更好？这个就我不能下定论，我只能这么说。但是两个鞋的价格差了1倍啊，对吧？这是事实，对吧？是不是？然后至于其他的，就我认为，阿迪达斯的 Pro 4是很值得尝试的，但是现在还没有开始卖，我觉得是很值得期待的，不是值得尝试的。然后 Alpha Fly 3依旧是一双，我觉得如果你穿它不磨脚，就是你足弓不低的话，依旧是一双综合性能、马拉松性能最强的鞋，这就是我的态度和我的观点。这事儿我可以说观点。然后有小伙伴说吃消炎药。就是这样，就这事儿不应该我来说，但是可以简单说一下我对这个事儿的了解。就是消炎药就像感冒和流感这两个事儿，为什么在中文语境下会出一些误会呢？就是因为我们这两个词儿听起来差不多，就是感冒和流感，但是就跟消炎药一样，现在绝大多数感冒，包括我这种，都是病毒引起的。消炎药，炎是什么呢？炎是红肿热痛，就是它是症状。那什么是消炎药呢？布洛芬，这就叫消炎药。然后，但是好多人嘴里说的消炎药的，可能是其实事实上是抗生素或者抗菌素。但是抗生素的使用对于病毒感染是毫无用处的，这是第一。然后第二呢，即便您是细菌感染，那为什么抗生素被列成处方药呢？就因为抗生素一定要遵医嘱使用，绝大多数抗生素你要用满可能5天一个疗程才可以，否则的话就有可能出现耐药性。只有好像我听认识的大夫说，好像只有像那个叫什么阿奇霉素是3天，好像是，而且抗生素
吃口服抗生素还会给身体带来一些其他的反应，比方说你的肠道菌群可能会出一些小问题。所以你看，好多大一点就是好一点的医院，给你开抗生素的时候，会同时给你建议你，比方说吃酸奶或者补充益生菌这种，哎。所以只要您大部分时候感冒咳嗽都是病毒性的，不需要抗生素。至于布洛芬这种，如果不发热，我其实也不建议，就是可能止咳对症的药可能更好一些。谢谢这位小伙伴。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关于天花板，有些小伙伴说跑了2年不怎么进步，是不是达到自己天花板了？但是他没说他的成绩。我是这么看这事儿，我简单拍脑袋说一下，我觉得成年男性大多数马拉松的天花板可能在2小时50上下，大多数。就如果您在2小时50的成绩徘徊2年不进步，那就跟我现在，比方说我现在在2小时40到2小时50之间徘徊2年不进步一样，就是我觉得我摸到了天花板。能不能捅破呢？这就跟我们小时候立定跳远或跳高一样，有时候你不知道怎么回事，这一下就好像被什么附体了一样，通一下就捅破了。那也就是这样。我说清楚啦。所以如果您现在那个成绩是330，那大可不用担心。当然了，就是如果您超过了55岁，那可能才开始跑步的话，那您的天花板可能会相对比较低。那这个是生理决定的，没有办法。你不应该因为这个没有不应该，抱歉，我不应该说这么绝对的词，就是最好不要这样去给自己有压力，好吗？行，那今天我还是少说2句，感谢这位小伙伴的跑团的礼物，感谢这位小伙伴龙的战士，哈哈。行，那这么着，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明天我是休息日了，明天我再认真休息一天，然后周6的早晨出发去东京，直接就去博览会领东西，然后周日比赛。不出意外是这样的，如果我突发高烧什么的，那我就再考虑，会及时通报大家。最后还是很抱歉，让屏幕前的各位，包括我自己，有些许的，不叫失望了，些许的遗憾，但是没关系，下一场再来，后边会跟大家预告神户马拉松之前的训练和测试的计划，还会有30公里的，咱们下回再见。